小伙伴们又来到海边了，咱们出发赶海吧。这是花旦蟹呀，我还没说完呢，这也太自觉了吧，看不见吧，在这儿看。我要是不仔细看呀，这还不知道这是条鱼呢。握吧，又握杀了。这有鼓包啊，一定有货，挖出来看看啊。看，这个海螺还不小，这鲍鱼啊爬的就是慢呀。来吧，收了。哟，还在吃石头呢，带走了。这种螃蟹啊也挺好玩的，你看它身上瘦不拉几的，没有肉。近距离给你们看看吧，这应该是个珊瑚吧。哦，我还是第一次见这个颜色的珊瑚呢，带回家吧，很漂亮。派大星啊永远都是那么漂亮啊，在这个草里啊它就是主角，它就是最亮的那颗星。这里还发现一只小八爪鱼，它是会变换颜色的，你看它白了好多呀。你干啥呢，你在这儿说你呢。这螃蟹长得太，哎呀，还站在海螺上，你给我下来，真丑。又到了这艘古沉船的地方啊，你看它身上全是海红，你看这里啊，喜欢的小伙伴点开下方小黄车尝一尝吧。